真没想到把这个小东西装在水槽边，洗碗会变得那么方便。每次洗完碗后，清理水槽里的饭渣特别麻烦，这个就挺好用，直接挂在龙头上。平时老公喝完的茶叶渣，吃剩的饭菜渣直接往里倒，沥水快速还不堵水槽，体积小巧。洗碗洗锅也不占地方，满了直接倒入垃圾桶，还不留残渣。平时洗刷工具放里面沥水也不错。